喝一杯吗？可以呀、啊，我们到那边聊吧。好啊。小姐，非常谢谢你跟我喝酒，现在你可以回去休息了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一点，今天晚上你非常漂亮。于芳，你要去哪里啊？又想要玩挣钱落跑的游戏了？我想买一份礼物送给你。现在那么晚了，哪一家店门还开着的？礼物呢，我什么都不缺，你只要留下来陪我过我的生日 party 就是最好的礼物了。姐，这种场合你不知道我不喜欢吗？该介绍的都已经介绍过了，该喝的酒也喝了，我真的跟人家有很重要的约会。虽然是我的生日，但要你留下不是为了我，而是为了老爸，所以打电话推掉你那些约会吧。他不会接电话。你想骗谁呀、啊？我跟你讲哦，我会看着你，你别想给我落跑。走。没想到他的钢琴弹得这么好啊。我记得他只是小时候学过钢琴吧。嗯，我也不清楚他什么时候又学琴了。嗯，他有什么事情也不会告诉我们。真是的，这小子。今天是我姐的生日，用这首歌祝福她生日快乐，祝她早日找到自己的幸福。谢谢你的祝福。姐，我算完成我的任务了吧？再等等，还没切蛋糕呢。梁先生，我可以跟你合奏一曲吗？回家了，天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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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笑叔，嗯，这么大惊小怪的，走走走，陪我喝两杯去。笑叔，啊，天笑不见了。哎呀，没事的，我那傻儿子待会儿自己会走回来的。哎，走走走，笑叔。你怎么说的那么轻松啊？都快十二点了。哎
附近谁不认识天笑啊？还得跑到什么人家去玩了？你放心，没有人会绑架我那个又笨又傻的儿子啦。哎，走走走走。可是相叔，哎，算了，我自己去找。哎，等等，干嘛？哎，你知不知道我肚子饿了，先陪我上你那儿吃东西去嘛。我今天不营业，我去找天笑。哎，等等。哎，相叔，哎，你要搞清楚，我是你未来老丈人呐，啊，你这什么态度啊？相叔，嗯，就是因为我尊敬您，所以我不愿意对您发脾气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，雷红，你也想教训我啊？我是你未来老丈人，你这种态度合适吗？啊，嗯，这你心里想什么我清楚得很，只要你不为难我，我这个未来老丈人呢也不会为难女婿的。这样吧，我们买点东西吃，咱们边吃边找，这总行了吧。哎，走走走走走，哎哎走，走了。哎，天笑，臭小子，到底在干什么？为什么让你一个人在这里？天笑，好了，我们回家吧。啊，回家。相叔啊，您慢慢喝，这么晚了，天笑还没回来，我还是去找他。哎，不用不用，天笑他会自己回来的，你过来陪我喝一杯。不是啊，相叔，要不我先找天笑，回来再陪您喝啊。哎，不行，你要不过来陪我喝，你就是不给我面子，你跟我女儿一样。你看不起我，来喝一杯，喝，来。哎，来，喝一杯。哎，哎呀，对嘛，男人就应该这样，这才是我的好女婿。哈哈哈哈，来来来，再喝一杯，再喝一杯啊。哎。嗯，哎，爸，磊公，你们两个居然坐在这里喝酒，把天笑一个人扔在马路边啊！天伟，我啊，磊公，我说的没错吧？天笑他自己会回来的。天笑，你过来陪老爸喝一杯。爸，你是不是疯了？让天笑陪你喝酒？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这就是我的女儿，对我大呼小叫。哼。天威，对不起啊，是你爸一直拉着我。雷公，我现在不想跟你说话。天笑，走，我们回家，让我爸在你家醉死好了。天威，我好了好了，你别叫他了，他在这儿挺唠叨的，你让他去吧。来，我们继续喝。嗯。相叔，再喝。相叔，相叔，好了，可以了。来，天笑，乖啊，我们把脸擦干净了就睡觉了啊。天威，雷公，你要对我好一点，我就把天威嫁给你。好好，嗯，好好。哎，好女婿，我们不是不醉不归的吗？我们现在上哪喝去？去喝。你休息休息休息吧。